心灵回收站，爱的港湾。大家好，欢迎收听本期的节目。从小我就是个不幸的孩子，一出生就遭到父母的双双抛弃。80年代初，我妈是方圆几十里出了名的大美人，肤如白雪，长发及腰，据说当时上门提亲的人都要踏破我外公家的门槛了。可年轻时一身文艺范儿的我妈，哪里看得上这些五大三粗的乡下汉子。在我外婆忙着给她挑选对象时，她正和镇上一个儒雅的教书先生花前月下，俩人早已私定了终身。我外婆瞧不起教书先生，嫌他家里穷，把我妈关在屋里，不顾我妈哭求，强行拆散了他们。我爸天生腿有点瘸，为了能让他娶到媳妇儿，我爷爷奶奶拼了命地给他攒彩礼钱。正是因为这笔丰厚的彩礼，我外婆不顾我妈的反对，硬是把她嫁给了我爸。结果这两人不幸的婚姻就此开始了。我妈瞧不起的不仅仅是我爸的残疾，还有他的没文化。记忆中他对我爸从来都是爱搭不理，冷言冷语。我爸刚开始还会迁就他，时间久了也渐渐失去耐心，觉得我妈就是一个没有心的冷美人，长得再好看他也不稀罕。俩人磕磕绊绊凑合着过了几年的日子，倒也没有闹出什么大事。直到我出生的那年，因为被我外婆的嫌弃刺激了而决然辞职去省城闯荡的教书先生，偷偷跑回来找过我妈几次。有一次俩人约会还被我爸撞见，我爸气得第一次动手打了我妈。即便如此，后来我妈还是抛下不到半岁的我，悄悄跟着教书先生跑了。我爸悲愤交加，跑遍整个省城，最终也没找到我妈，因此成了全村的笑话。从此我爸恨上了我妈，连带着也恨上了我。从省城回来后，他不再抱我，他不再想看见我，他觉得一看到我就会想起我妈，想起他带给他的耻辱。消沉了一段时间后，我爸背着行李去了外地，跟别人学做生意。他回来的极少，以至于整个童年时期，我对他几乎没有任何印象。爸妈相继离开后，我变成了一个没有父母的孩子。好在爷爷奶奶都很仁慈，小姑也很善良，他们并没有因为我妈的行为而迁怒于我。小姑比我大14岁，我出生那会儿她正在上初中。不去学校的日子，她几乎都把我带在身边，带着我蹒跚学步，教我说话唱歌识字。我3岁那年爷爷去世了，也是在这一年，我爸用做生意挣来的钱在县城买了一套房子，还娶了一个新妻子。眼看着我已经到了上幼儿园的年纪，奶奶便让我爸接我到县城上学，可我爸不同意。我爸说我妈丢人现眼，有其母必有其女，指不定我以后也做出什么让她丢脸的事儿。看似温和的后妈这时在一边装腔作势，她抚摸着微微隆起的肚子，皮笑肉不笑地说，老张现在生意越做越大，认识的都是有头有脸的人，这要是把他接过来让人知道了以前的事儿，老张的面子还往哪儿搁呀。我爸觉得后妈说的有道理，所以不仅不肯接我去县城，还让我以后都不要再出现在他的面前。一向和蔼的奶奶听他们这样说，气得破口大骂，千错万错都是他妈的错，跟小唐有什么关系？小唐是你的亲闺女，你不想接她去，不想养她，不就是怕她打扰了你们现在的好日子？小姑扶着微微颤抖的奶奶，眼神坚定地说，妈，别跟他们说了，他们嫌小唐是累赘，我们偏要爱小唐，他们不养，以后我养，等我大学毕业了挣钱供小唐读书。只是还没有等到小姑大学毕业，奶奶就因病去世了。疾病来得太快，奶奶也走得太快。丧礼结束后，在爷爷奶奶的灵位前，小姑搂着我悲痛万分地说，小唐，小姑现在和你一样，也成了没有爸爸妈妈的人了，不过你放心，小姑一定会把你养大的。我紧紧地依偎在小姑怀里，牢牢地抓住了她的袖子，仿佛我的世界就只剩下小姑一个人了。年幼的我当时并未能体会到
小姑说的要把我抚养长大，她将要付出多大的代价。奶奶去世后，还在上大三的小姑找了我爸一次，希望他能照顾我两年，等他大学毕业就把我接走。可是我爸他的眼里只有后妈生的弟弟，而后妈也母凭子贵，坚决不同意。无奈之下，小姑只得辍学回家照顾我。为此，相恋多年的男友和她提出了分手。原本他们一起考上了省城的大学，说好毕业后都留在省城工作，然后结婚。现在小姑辍学，男友觉得小姑不重视自己的前途，不替他们的将来考虑，更觉得我注定会是小姑一辈子甩不掉的包袱。面对男友的不理解和决然离去，小姑短暂地伤心了两天，就收拾好心情出门找工作。当初为了给奶奶治病，几乎花掉了家里全部的积蓄。为了我俩的生活，那个以前总是满眼含笑、无忧无虑的少女姑姑，仿佛一夜之间成熟了。我在村里简陋的小学读书，为了方便照顾我，小姑在镇上一家服装厂找了份工作。老板同情她的遭遇，也佩服她的勇气，同意她只上早班。就这样，小姑每天大清早起来做饭，吃完饭后把我送到学校，骑自行车赶去工厂，下午一下班就赶回来接我放学回家做饭。每到放假的日子，小姑便会带着我去摆地摊儿。她把厂里清仓处理的衣服折价卖回来，拿到镇上去卖。小姑还经常借一些剪线头、贴吊牌的零散手工活带回家。每天吃过晚饭，她一边陪着我写作业，一边做手工。眼见着小姑一个二十出头的大姑娘，带着我讨生活着实困难，好心的邻居便张罗着给小姑介绍对象。前来相亲的人对善良美丽的小姑都很满意，只是听说小姑要带着我一起出嫁时，他们都找了各种理由悄悄退缩了。从邻居的话语中，我知道是自己连累了小姑。我既自责又担心小姑有一天会抛下我，心中总是不安。小姑用她那双已经变得粗糙但依然温暖的手紧紧地抱着我，温柔地笑道，傻丫头，哪怕一辈子不嫁人，小姑都不会丢下你不管，以后小姑在哪儿，你就在哪儿，小姑就是你的家。后来我在镇上读初中，小姑就在镇上租了房子，我们一起搬到镇上住。经过几年的努力工作，小姑已经从车间的一个普通职工做到了车间主管，家里的日子比以前好一些了。可是小姑还是很节省，她说要攒钱给我上大学。初二那年冬天，我持续高烧不退，刚开始以为是普通感冒发烧，吃了几天感冒药，也打了退烧针，丝毫不见好转。小镇的医生进一步检查后，说我可能患了白血病，他让小姑赶紧带着我去省城大医院检查。我们都被这个消息吓坏了，不过小姑很快冷静下来，她一刻也没有耽搁，收拾了几件衣服就带着我去了省城。在省城医院进行一系列检查后，我被确诊为急性白血病早期患者。医生安慰说，幸亏发现得早，以我目前的病情来看，只要尽早配合治疗，治愈的几率还是比较大的。小姑仿佛看到了希望，抓住医生的手，一个劲儿地拜托医生一定要治好我。医生说他们会尽全力救治，让小姑准备好治疗费用。30万的医疗费瞬间像一块大石头压在我们心头。这些年虽说小姑省吃俭用攒了一些钱留着我以后上学用，可是远不足以支付这笔高昂的医药费。小姑借遍了所有亲戚朋友才勉强凑到10万，她实在没有办法带着我去找我爸。结果我爸还没开口，后妈就说他们最近做生意亏了，手上没有钱。小姑气得不行，指着我爸的鼻子说，你可真狠心，连自己的亲闺女都见死不救。我爸恼羞成怒地吼道，从他妈跟别人跑了那天起，我就发誓这辈子跟他们母女断绝关系，想要钱找他妈要去。小姑见从我爸这里要不到钱，又托人几经辗转终于联系上了我妈。我妈得知我的病情，微微瞥了我一眼，然后无可奈何地说，
我现在有自己的家庭要照顾，实在是顾不上小唐。这里有1000块钱，你们先拿着回去吧。小姑气得脸色煞白，她看着我妈说道，既然你这个亲妈都不想救小唐的命，那我就，只是从此以后她和你们再无关系。小姑从省城回来后继续找人借钱，只是钱没借到，人却憔悴了一圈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服装厂的一个老顾客，一个58岁的离异老男人找到小姑，说他可以承担我的所有医疗费，但是有个条件，小姑必须嫁给他。眼前的这个老男人秃顶微胖，大大的啤酒肚，浑身上下透着一股子算计。他老早就盯上了小姑，只是一直未能得逞。刚刚29岁的小姑和他站在一起，如同一朵鲜花插在牛粪上，我宁可放弃治疗，也不想小姑嫁给他。可最终小姑还是为了救我，义无反顾地嫁给了这个大她20岁的老男人。幸运的是，在医生的积极救治和小姑的悉心照料下，2年后我痊愈了。病愈后，我来到了小姑的新家，时间久了才发现，那个老男人在圆滑的外表下竟然藏着一颗残暴的心，一旦心情不好就会对小姑施以拳脚。小姑脸上身上青一块紫一块的伤痕深深地刺痛了我的心，我抱着她失声痛哭道，小姑，都怪我，是我连累了你。小姑替我擦去眼泪，温和地对我笑了笑说，别说傻话，为了你，小姑什么都愿意做。我靠着小姑的肩头，在心里暗自发誓，我一定要好好学习，考上好大学，将来挣很多很多的钱，让小姑过上好日子。几年后，从省城最好的大学毕业，高薪进入一家外企工作。工作稳定后，我做的第一件事就是来请做律师的高中同学帮小姑打赢离婚官司。我把小姑接到省城，把交往了2年的男朋友带给她看，男友是我的大学同学，小姑对他很满意，可还是忍不住叮嘱，小唐是个苦命的孩子，以后一定要好好带他。男友连连点头，诚恳地保证，小姑你放心，小唐是我认定的妻子，这辈子我都会对他好。那时我还不知道男友的家生意做得很大，只知道他家是经商的。我见过他父母，都是开明宽厚的长辈。得知我的家庭情况后，不但没有反对我们在一起，反而更加疼爱我，对我很好。26岁这年，我准备和男友结婚，小姑整天操心帮我准备婚礼。我觉得以后的生活就会一帆风顺，越来越好的时候，无数知客上门了。我亲生父母不知道通过什么方式，竟然找到我的公司来了。几年不见，他们老了，两鬓生出许多白发，这两个一辈子不对付的人，没想到这次的表现倒是如出一辙。我爸厚着一张老脸说，闺女儿，你现在有出息了，爸爸真替你感到高兴。听说你要结婚了，爸爸特地给你准备了一个大红包，等你结婚那天，爸爸一定给你送去。我妈则是一上来就亲昵地牵着我的手，仿佛我们从来没有分离过。他抽出一张纸巾擦着眼角，哽咽着说，我闺女不仅长得好看，还有本事，结婚那天妈妈也要送给你一份大礼，不能让男方家长看清了你。看着突然冒出来的父母装出一副仁爱的样子，我想起当年我差点死掉，小姑带着我求他们救我的样子，我的胃开始翻滚。我强忍着不适，面无表情地请他们马上离开。我说，我没有父母，即便有也只有一个小姑，这些年既当爹又当妈，你们没资格站在这里自称父母。这两个人面上都很难看，但好在他们没有过多打扰，在我发火前离开了。我以为他们听懂了我的话，却没想到在婚礼现场他们还是不请自来了。那天婚礼进行到新郎新娘给女方父母敬茶的环节时，我爸妈突然一前一后出现了，不知谁给他们的脸，也许他们是觉得在我自己的大婚当日我不敢吵闹吧，他们竟然恬不知耻地就往台上走。我妈还对主持人说，怎么就一个位置，再搬2把椅子，我和他爸都在。
怎么能让他姑姑一个人坐着？我拿过主持人手中的麦克风，用全场都能听见的声音说，请你们出去，这里不欢迎你们。我爸妈被这忽然的一声吓了一跳，俩人尴尬地对视一眼。我妈赶紧笑着说，你这傻孩子，说什么傻话呢？今天是你出嫁的好日子，我们做父母的一定是要亲手把你交给新郎才放心呀。我爸也在一边连连对周围都愣住的客人解释说，我们是他的亲生父母，亲生父母。一边说，他们一边各自掏出一个厚厚的红包往我老公手里塞。看着他们，过往的一切再次如同电影一般在我的脑海里闪过。我依旧拿着麦克风一字一顿地说，不要再在这里惺惺作态了，从我六个月大时就没有父母了，我的亲生父母早就在我当年差点病死的时候死掉了。我再说一次，这里不欢迎你们，这辈子不管现在还是以后，我和你们都不会有一丝一毫的瓜葛，请离开。突如其来的一幕惊呆了不少宾客，估计他们从来没有见过新娘把自己的父母从婚礼现场赶走的情形。小姑看着旁人开始议论我，站出来给大家简单的讲了一下我的身世。我走到小姑身旁，趁着她的臂膀望向众宾客，微笑道，我没有亲生父母，但有一个好姑姑，她不仅含辛茹苦地把我养大，还给了我第二次生命，她就是这个世上我唯一的父母。小姑一边擦着眼泪，一边笑着接过我和老公恭恭敬敬奉上的茶。我转过身，看见那两个人一前一后面色难堪地走了出去。婚后没多久，有以前镇上的亲戚来家看姑姑，我才得知结婚时我父母同时出现并不是良心发现，想要弥补对我的亏欠。我老公家中生意做得很大，在省城很有实力，家族中人脉很广，也有人在政府部门担任要职。我爸来是因为他的生意这两年都很不景气，又刚好和老公家能沾上一点点边，他想借着我的关系搭上婆家这艘大船。而我妈和他那个教书先生在省城开了一家公司，主要承接一些教育系统对外的招标项目。他也是得知我老公的叔叔就是在省里主管教育，这才巴巴地跑来，也是想搭上关系罢了。我听说之后真心没啥感觉，可能因为真如我所说，早在当年求他们救命却被赶出门时，对他们所有的亲情都已经死透了吧。不知他们有没有想过，这人世间哪有不付出就能得到回报的好事，就凭他们不负责任地生了我，我就该被绑架吗？绝不。我体会不到什么叫做割舍不断的血缘关系，现在的他们在我眼里连陌生人都不如，在我心里小姑才是这辈子我最亲的人。以前小姑为我撑起一片天，是我最温暖的港湾，以后就让我为她遮风挡雨，她养我小，我陪她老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了，如果您有喜欢的故事，记得在视频下方留言，我们会尽力满足您的需求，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。